欸，我为什么想到昌明哥啊？而且等一下，他讲说球权圈或圈圈，我就更不想转头，因为我觉得好像有问题。曾经持股可可学科，不换挡，骑上林口锅。不换挡，骑上林口锅。那你是不会换挡，还是换挡坏掉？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前提。搞到这不会用变速，我觉得他的这个声音听起来不会换挡的几率比较高。最高速九100%，最低95%，最低95%哦。啊，你两次哈，两次也总共8关，8关只赢1关，过关胜率12.58%，一次抽锅盖机会还抽中5%，动作缓慢，被网友誉为速懒极的天王。动作缓慢，那个我们上次我赛车是不是开很快？小刀哥回来了，超车超车，这怎么回事？帅啊！聪明哥，我开车，然后你推那个啤酒，那个呢？本来我们不是赢吗？后来你把它撞到那里，那个把瓶子撞下去嘛，就是我心里有点埋怨你。我吗？是怪你啊！还怪你！你们欠我怪，你力气为什么要那么用力？他再怎么样都至少早出道你10年，但他埋怨你还讲得很小声。好了，今天让你可以血耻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这是你的奖状。第一名，好，然后这关你是演艺圈之冠呢。然后我们一样要看着镜头拍一张合照，来，1、2、3。钟平哥，到底你是福星还是明星？他是明星。好，来，1、2、3。哇！谢谢！哇！那我们没话说，因为他一开始就选走了，一开始就被他选走，对，就女生都没有抽到。7号都抽到男生。7号。好，经典口味，可以抽几个？6个。那有人会
只有几个没中而已。对啊。哎、欸，钟明哥，钟明哥，人生巅峰，作文呢？哎、欸，你果然都要靠这种天门的。对，對我破灯了。钟明哥有没吃了？看这个表情，比得金曲还开心啊！那这个高一点点，高越高越好。对，越高越好，像拉茶那样。哎，对、欸，很好。拉茶那样，哎，对、欸，很好。哎、欸，哇哇，超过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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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们好多哎、啊，他们好多哎、啊。啊！你为什么乱走了？你为什么要走了？怎么可能呢、啊？哎呀，你们本来是最有胜算的，结果你们变最强了，有机会哦。蓝色最强，蓝色是不用比了，蓝色不用比了啦，绿的是比较多了，明显绿的赢了。我们赢了，真的绿的赢了，耶耶耶！你要创新低了，我要输了。哇，所以他们只有他们两个可以吃20%哎，耶！来去来去来去。觉得浪漫千是我的吉祥物呢。对哦，好好好回去买个一箱吧。不是啊，我们只能三选二、啊。因为钟平哥人生巅峰啦、啊。我那以后我超越不了我了。没有人压的许梦哲跟钟平哥居然获胜了，妈呀！哇！其实这个哈、哦，刚打开的时候吃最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怎么说呢？哦，好贵哦。哦、我要网购，明天就送到家里。这个浪味先跟大家讲的好像小卷套 Q 那种很浪味一样。送你耶哈！好了，待会我们马上就去买，好不好？恭喜了 ，OK， 恭喜你们，万事顺。在中间吗？中间先。你看，我猜呀、啊，啊，一定的啦。开心，开心，开心，开心。3、2、1，开心的时候。耶！人生巅峰，55%回家，你真的很难超越了，我没有办法超越了，是我的。你好，妄自菲薄，锅都站定了，从哪一锅先开？这边这两锅数到3哦，1、2、3，哇！谢谢，马上是不是又巅峰了？又巅峰了吗？对，就是我。你人生又巅峰了。哎，他第一关就抽到30。对啊，第一次第一关就30。啊，好汤大放送，就一定有鬼啦！刚刚跨出门槛的时候是右脚出来的，可以再多吃20%的东西。多出20%？右脚多什么？我刚刚就说，他就说跨出来，他有拍位啊，然后还讲说没问题。右脚的有，钟平哥，呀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哇，他剩50%了耶，哇，他爽死了，他剩50%啦，对啊。